Many high school students in Tanzania's commercial capital Dar es Salaam have expressed their love for the Chinese language and culture.我叫Joseph，我是唐山尼亚人，我叫在的雷西Salaam，我一直想说，我希望学习汉语。大家好，我叫艾诗，我来自本杰明中学，我很喜欢我的中文名字，因为在中国的传统文化中，诗有很重要的位置。小小的我有一个大大的梦想，我想做一名医生，但是唐山尼亚没有太多医学院。 所以，在未来，我想做中国学习先进的科学技术，这样就可以帮助更多的人。中国是坦桑尼亚的好朋友、好兄弟，一直以来给我们的国家提供了很多的帮助和支持。中国是坦桑尼亚好的朋友，我很喜欢坦桑尼亚，也很喜欢中国。谢谢你们。